这是当年落地120万的奥迪 A8，如今粉丝仅花10万拿下。车主看咱们整备奥迪非常专业，因为便宜特意买了一台车况差的，准备再花3万的费用进行翻新整备，圆一下自己的豪车梦。我们检查发动机钢筒拉伤严重，并且外部存在漏油的问题，所以我们对发动机进行大修处理。拆发动机专用支架，专用设备操作发动机和车身分离非常丝滑。下一步，在大修车间发动机元宝梁分离，发动机和变速箱分离安装在电动翻滚支架上面。接下来分解发动机所有附件。拆卸机械增压，所有配件拆解完成。下一步准备超声波清洗。超声波清洗20分钟即可。下一步清水冲洗，并且吹干擦净。发动机配件清洗前，发动机配件清洗完成。下期沉浸式组装。